欧洲这些过去的帝国国家，像意大利、像德国，在共产党面前完全是颜面扫地，双腿跪地，还舔人家的脚。即使所谓的强大的日本，也只能是忍气吞声，擦着鼻涕流着泪，还得继续点着头。强大的美国竟然很多人就连武恒、陆克这样的美国律师都为共产党打工，为他们作恶。海根巴森、埃利波伊迪、史蒂芬问、赌王、黑道、白道司法部。所以现在 Nancy Pelosi 要去台湾，在多少年前他去台湾谁敢挡他呀？现在去台湾，全美国、全世界在讨论会不会被共产党给打死，从飞机上打下来。你觉得这个世界荒唐吗？